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你即摆所看的节目是台湾加一台台湾钓鱼乐。我的钓点无几个，拢为岸边底钓鱼，钓鱼真趣味。恁敢知影倒位有鱼仔好钓？本节目则加减看啦嘿。我的钓法真简单，若有兴趣吼，则来加减学啦嘿。这边有鱼，这边钓；那边有鱼，那边钓。所以一直看到位遮在钓鱼。钓场毋免坐，请大家继续看落去。这个叫什么东西呢？马面。哦，这个叫马面啊。哦，一直来遮啦嘿，遮都是有鱼好钓。哎呦，偷看人家的啦哈！哎呦，还是有啦，这个老师傅的啦。你看看啦，都这个秘密武器了。那个包皮组的啦，包皮组的啦。哦，八哥。你看呐，我们这个包皮煮的，拿那个酱油来喝了。看哦，你看哦，我一来就有咯。哎呦，那个虱目鱼呢？乌鱼的朋友了。哇，乌鱼的朋友了，吃猪猪的啦嘿。哦，钓鱼也是重点啦嘿，来遮垃圾清清的啦。哦，还是有爱心人士哦，甲乌袋仔的粪扫摕出来啦嘿，啊嘛是会炸垃圾袋来遮啦嘿，还是有啦嘿，再继续看下去啊，来遮就是要清粪扫啦嘿。涨潮了嘿！哦，今仔金珠啊啦嘿，搞看啦。哦，上基本的饵料啦嘿，咪虾加微粉。哦，加河饵啦嘿，白带啊啦嘿。哦，上简单的啦嘿，基本介绍一下嘿，珍珠鱼皮啦嘿，米色高丽头，哦。我。好来，炮哥。来炮。哦。OK， 八哥。哇，虱目鱼的朋友啦，免啦，免高啦，我靠，搞好来哦，来哦，给哦，来，给你，来好你啊，你买啊？嘿啦，来，落来，哎呀，扣鱼啊，你买？哎呦，那个什么啦？钓鱼啊，要好不？谢谢啦。你看人遐无？哇，什么鱼啊？钓鱼哦。钓鱼啊吼，你无安尼手较紧的吼，拢忙啊贵的。有啥？
我钓啥？我钓你啊！你无来二走，你无来二走。顶个迄摕起镜头吼。哦，两只啦哈。两只老虎啊。两只老虎了哦。哎呦，我们2号选手了，一来就有了。你看看啦，我们2号选手了，搞到那个虱目鱼的朋友了，真是厉害啊！一来就有。这个最不要掉。厉害嘞，我看啊。那先进门较袂歹个吼。我拢进门，进门进门。老大，你这样叫赔不好，这跟我叫赔。好，贵啊！也无得几个呀。你叫阿公来。那个厉害你嘛吼。你叫阿公来啊。不来走。我唔哦，我这学江湖要走。你话走哪位？我学江湖要走。哦，这嘛是阮的爱心人士啊嘿。哦，他要拿到前面垃圾桶那边了，专人在收了嘿。哦，还是有啦，数量有限啦，我干嘛无爱学加个落去，拄老贵啊！好啦，我知道贵啦。阿文是讲，互你会加，无讲会缺啊。阿文啊，进来啊！你会啊？阿文啊，过节啊！阿文啊，你会啊？你要个啊！哦，遐你换好遐啦，看几斤啦？我这较袂翕。现在拢伊啊啦，最近伊啊拢伊啊啦，我要你看。乌鱼的朋友又来了啊！拢伊啊啦，我看。啊，要试过我试。有人钓到无人了。又来了啦！那个鱼，乌鱼的朋友了，乌鱼的朋友来了啦！哈哈！乌鱼的朋友上来了啊！哎呦！好，这一道若无落就再见了哦。哦，干。安那太大鲢鱼，互你搞伊哦。钓鱼呢，互你搞伊啊。我搞伊哦。啊。我是讲那鲢鱼。哦，乌鱼的朋友。真是厉害。什么鱼？乌鱼的朋友。哎呦！我较大尾，我较歹，我较大尾。你看我像咧拍强尾啊！乌鱼的朋友了。这位像诶。问题来，你掠几多啊？我掠2尾啊，我掠老济。哦，可以啊。我掠2尾啊，捞济。我你根本做废气诶。我按加一啊，100万。100万。对啊，咱到底有认真个。
你看看呐，你看看呐，又来了啦，这个人呐，这个人呐，那么厉害。这个小姐了。哦，这个小姐了，啊，那个先生的了。哦，又搞起来了啦。先搞住啊，你唔是啊？我无人要甲钓做外后钓，你无人要甲钓做伊。你看看呐。哎呦哎呦，这个人呐，这个人呐。哎呦，打共匪了，打共匪了。叫过来啊！哦吼，你看打共匪，笑死我！哎呦，哦，这边还有2斤半。你看看呐，你看看呐，哎呀，真是厉害了，越来越粗了的，那么粗啊！啊，迄支签嘛，主任在创啥？迄个无饲料啊。啊，搁到这里，哦，你你去我。来，我要插你啊！莫安尼啦，这粗呢？你看，哦，来，起床！有没有起床？来，那边有你，哎啦，那边有你，你看啊，好不好？好。哦，来。哦。这个唔难挂油了哟。冇紧，好啲。冇啦，哦，你扛了，冇紧。冇紧。粗的了。哦，开始退水啊嘿。很多人的地方了哦。来了！哦，给你玩，哦，有没有？慢慢搞哦。小金猪啊，小鱼啊，小金猪啊。啊，你看看呐，这个人呐，哦，来哦，你看呐，来，有没有？我没有骗你哦，我没有骗你哦，你看6点哦，起床，有没有？哦，金猪啊，哪边有鱼哪边去了那钓啊？你看看呐，哪边有鱼哪边去来。没 ，OK。哦，赶快给它起来。那你还给它吼起来。来了，给粉丝了。来，粉丝给你了。来，给你，这一尾给你。今天才有，明天没有。哦，今天才有，明天没有。好，来哦！哎呦，那个什么了？哦，那个什么了？这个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我看看。哦，我看。有管哦。你看看，这个什么鱼？哎呦，这个什么鱼啊？哎呦，这什么鱼？哦，2万块，你2万块，你他妈的！2万块，你好来，起床，2万块了，你看看呐，哦，去做鱼啊我哟，哎，吊起来。哦，安尼这组用哦，你要袂买哦。哦，我那头一摆我漏掉的哦。哦，虱目鱼的朋友了。哎，聊隔壁文啦，可能也袂要低啦，来，袂低啦。虱目鱼的朋友来。要来当做伊个干啦。来，这里。有咩爱食？虱目鱼的朋友了。
有咩爱钓嘅。哦，来了，我的来了啦！嘿，起床，这个什么鱼？哦，这只我拿回家研究了。哦，这只我拿回家研究了哈。天哪，这只我拿回家研究了。有了啦！哦，高起来了哈。这只我拿回家研究了。哦，这里一只。这里，还有这里，有没有？啊，娘喂，还是有啦嘿。看呐，有要。伊也要互你钓去。不是，讲钓鱼，我直接讲我上落啦。偷我鱼啊，偷的，跟你钓鱼啊，这个人呐，哦，这个人呐。有没有？这里一围了。搞两空了，就为了这个加门关了。哦，还是有了嘿。今仔日的节目，哦，就到这为止咯。哇，安尼钓鱼啊，介趣味吼。啊，若有闲吼，才来这看啦，看现场表演啦吼。啊，到底要咱来钓鱼啊呢？啊，遮个钓友安那拢介热心啦吼，若来问吼，有问必答啦吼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真侪粉丝讲有看到我节目，毋知要安怎订阅啦。啊，你的片头若有看到这吼，迄订阅甲试落，安尼就对咯。感恩啦。